伊朗这次大规模抗议真的不容小觑，它可以说是伊朗自1979年革命以来面临的最为严峻的系统性生存危机。2026年的这波抗议在本质上已经超越了2009年绿色运动的体制改良诉求，2019年血腥11月的民生宣泄，以及2022年女性生命自由的人权抗争。因为现在抗议民众的核心问题变了，这场由货币崩溃所引爆的行动已经造成了国家丧失偿债能力和体制信任归零的致命共振。这次危机有2个颠覆性特征，首先是社会结构的不同，这次是巴扎商人，也就是活跃在传统集市上的商贩与最激进的群体年轻学生，形成了罕见的资本与知识的反体制合力。这种跨阶层联盟打破了以往中产阶级谈自由，底层民众谈面包的阶层隔离，标志着政权社会基础的动荡。其次，地缘威慑环境的极度恶化。2025年6月的12日战争导致伊朗防空与核设施遭受重创，造成防御真空。而2026年1月3日，美国在委内瑞拉成功抓捕马杜罗，对德黑兰统治集团构成了极具实质性的心理震慑。先来说说这次货币崩盘的导火索。2026年1月初，伊朗金融市场经历了一场史无前例的灾难。伊朗雅尔在自由市场上的汇率跌破了1美元兑147万里亚尔的历史心理关口，这是一个极其危险的信号，它标志着伊朗的国家货币主权正在丧失。这种断崖式的贬值直接击穿了普通民众和商家的心理防线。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次抗议跟以往不同的一个特点是，它最初是由德黑兰大巴扎的商户发起的。在伊朗，巴扎商人传统上是比较保守，甚至偏向支持体制的力量，但当货币迅速贬值到他们无法定价，进货即亏损时，他们率先罢市了。据统计，现在伊朗官方通胀率已超过 42.2%， 但有经济学家的估算显示，实际体感通胀率可能早已突破3位数。伊朗国内的大米、肉类等基础生活物资价格暴涨，普通家庭的购买力瞬间缩水，这让商贩和民众的生存都成了问题。伴随汇率崩盘的是银行系统的信用枯竭。在抗议爆发前夕，伊朗各大城市出现了隐性的银行挤兑潮，这种恐慌并非无源之水，而是基于民众对伊朗现有财政状况的预判。报告显示，伊朗长期的财政赤字通过央行印钞进行货币化，导致市场上流动性泛滥，与资产价格虚高并存。更为致命的是，2025年6月的12日战争消耗了伊朗大量的外汇储备，用于战时防御和战后重建，且战争导致的关键石油出口实时受损，进一步削弱了国家的创汇能力。当民众意识到央行已无力干预市场应稳定汇率时，恐慌性抛售里亚尔、抢购美元、黄金乃至加密货币便成为了唯一的生存策略。这种资本恐慌直接导致了伊朗国家金融系统的功能性瘫痪。雪上加霜的是，这次抗议发起的群体是巴扎商人，问题就严重得多。在伊朗的历史中，巴扎商人长期以来被视为伊朗的压舱石，这种认知源于1979年的伊斯兰革命。当时正是巴扎商人提供了推翻巴列维王朝的关键资金支持，组织了瘫痪经济的罢市行动，并与以霍梅尼为首的神职人员阶层结成了坚固的神商联盟。然而2026年1月的抗议活动彻底撕裂了这一联盟。德黑兰大巴扎、手机市场及布料市场的商户不仅关门罢市，甚至直接走上街头，高呼反体制口号。这一现象的出现，标志着伊朗最古老、最核心的支持基础发生了根本性动摇。而让巴扎商人走上街头的原因，当然不只是货币汇率的崩塌，而是其利益被瓦解和掠夺了。过去20年间，伊朗的经济结构发生了深刻变化。伊斯兰革命卫队及其附属的庞大商业帝国垄断了国家的大多数行业，形成了典型的卡特尔经济。这种垄断严重挤压了传统巴扎商人的生存空间，使得他们从政权的合伙人逐渐降格为被掠夺的对象。汇率崩塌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巴扎商人的业务高度依赖进口商品和外汇结算，里亚尔的剧烈波动使得基本的商业定价机制已经失效，进货即亏损的情况，对于商人而言，这生意就相当于废了。再这么下去，伊朗全国商业活动恐怕都会失去动力。这场抗议最显著且最令伊朗当局恐惧的特征是跨阶层共振。在伊朗以往的社会运动中，不同阶层的诉求往往是割裂的。例如2009年的绿色运动，主力是中产阶级和大学生，核心诉求是政治自由和选举公正。2019年的血腥11月，主力是城市边缘的平民和劳工，核心诉求是反对油价上涨和生计问题。2022年的阿米尼抗议，主力是女性和 Z 世代青年，核心诉求是人权和社会自由。然而2026年的情况截然不同，追求自由的 Z 世代学生与追求生存和秩序的传统商人、工人阶级在街头汇合，底层、中产和学生群起而攻之，因为一旦经济全面崩塌，大家都活不下去。这种知识加资本的反抗联盟，在伊朗历史上往往是政权更迭的前兆，因为它意味着社会的知识分子与经济力量同时停止了对政权的支持。在这次抗议中，民众喊出了一个颠覆性的口号，既不要国王，也不要领袖。他们既不认可现存的神权专制，对当前体制彻底否定，同时又拒绝了回到过去的君主专制，警惕历史倒退。这表明这场抗议并非一时兴起，抗议者并非仅仅是在发泄情绪，而是在思考国家制度的根本性重构，反映了伊朗社会深处对民主、平等、世俗共和的向往。这次有个挺有意思的地方，2026年1月9日，哈梅内伊作为伊朗的最高领袖发表全国讲话，呼吁镇压抗议的破坏分子。1月9日这个日子在伊朗极为特殊，因为在48年前的同一天，年轻的革命者们，其中也包括现在的统治精英，在街头呼吁反抗暴政，而现在他们位置兑换了，当年的革命者变成了今天的守旧者，当年反对压迫、
争取自由的反抗逻辑，如今被新一代完全继承并用来反对他们。哈梅内伊在1月9日的讲话中，将抗议者定义为替外国效劳的破坏者，并强调原则问题绝不退让。美国要求伊朗停止支持哈马斯、真主党、胡塞武装等，但在哈梅内伊的地缘战略观中，这是伊朗的战略纵深。他认为放弃这些代理人网络，等同于自废武功，将战火直接引向伊朗本土。因此，即使经济崩盘，也不能用战略自杀来换取制裁解除。但即便如此，委内瑞拉效应与12日战争的余波，仍然让伊朗高层心有余悸。1月3日，美国在委内瑞拉成功抓捕了马杜罗及其妻子。这一事件对伊朗局势产生了极其深远且被外界严重低估的蝴蝶效应。为什么这是对伊朗的震慑这么大？因为长期以来，反美政权如伊朗、委内瑞拉、叙利亚等有一种安全感，认为美国由于国内政治极化和避免陷入新战争的意愿，不敢进行直接的政权更迭行动。但如今马杜罗的被捕，彻底粉碎了这一安全感。它证明了美国不仅有能力，而且有意愿在不发动全面地面战争的情况下，通过特种作战完成政权斩首。而且特朗普是那种真的能做得出的人，这种不可预测性是德黑兰最恐惧的。对于同样依赖地下掩体和安保系统的伊朗高层而言，这是一种直接的生存威胁。伊斯兰革命卫队的高级指挥官们不得不开始思考，如果这一幕发生在德黑兰，他们能否幸免？另外，2025年6月的12日战争彻底改变了中东的军事平衡，让伊朗在面对此次国内危机时处于极度脆弱的状态。在那次袭击中，伊朗的防空系统遭到了毁灭性打击，导致领空实际上对美以空军敞开。再一个是核能力的倒退，关键核设施被彻底摧毁，这不仅延缓了伊朗的核进程，更打击了政权拥核自重的底气。在这种情况下，伊朗全国爆发大规模抗议行动，无疑是致命的。伊朗现如今的政权已经陷入了内忧外患的极致困境，一旦镇压导致西方军事介入，而伊朗缺乏基本的防御能力来保卫其指挥中心，后果不堪设想。西方现在就一个念头，趁你病要你命。特朗普在声明上明确表示，如果伊朗杀人，美国会狠狠打击他们。结合委内瑞拉的先例，这被解读为，如果伊朗发生大规模流血事件，美军可能直接打击伊斯兰革命卫队的指挥节点或基地，甚至不排除针对最高层的斩首威慑。而欧盟这次的态度也与美国高度一致，他们谴责伊朗当局非法镇压，试图配合伊朗内部的抗议浪潮，彻底压垮德兰黑政权。值得一提的是，面对愈演愈烈的抗议浪潮，伊朗当局在2026年1月的抗议中实施了大规模的互联网断网，其力度和范围均超过以往。NetBlocks 等监测机构数据显示，伊朗全国流量在抗议高峰期几乎归零。伊朗当局试图通过切断信息流动来达成2个目标，一是阻断抗议者之间的组织动员和位置共享，二是防止血腥镇压的画面传出，切断外部干预的借口和国内民众的愤怒共鸣。然而，这种焦土政策是一把双刃剑，断网进一步扼杀了已经奄奄一息的经济，特别是依赖网络的现代商业和服务业，这反过来加剧了民众的愤怒，尤其是让巴扎商人的生意更加无法进行，形成了断网、经济更差、抗议更烈的恶性循环。与以往不同，本次抗议中，技术的对抗上升到了新的维度。尽管伊朗当局严厉禁止，但也有数以千计的星链终端通过走私渠道进入伊朗，为信息封锁撕开了一道口子。而伊朗则索性使用军事级干扰器对星链信号进行压制，导致部分地区连接困难，丢包率高达 80%。这说明此次抗议已经上升为电子战层面的对抗。总而言之，伊朗2026年1月的这场危机是由经济崩溃、军事战败、外交孤立与社会契约撕裂共同引爆的，它比以往的任何一次危机都要严重得多，甚至没有迂回的空间。因为在经济上，货币崩盘消灭了依附于体制的中产阶级，制造了庞大的反抗大军；在社会上，巴扎商人的反叛切断了政权的神学与经济根基，使得政权在传统社会中被孤立。在地缘上，美以的军事优势和马杜罗的逮捕威慑剥夺了伊朗政权的安全感，使其无法像过去那样肆无忌惮地使用武力。在体制上，哈梅内伊的强硬回应锁死了和平转型的任何可能，将国家推向了零和博弈的深渊。